她来找到我。一个妙龄少女的一整夜，我什么都没干。我太难了，相生相克，锤你，相爱相杀。这花是我种的。你怎么知道我需要用玫瑰啊？陆桂芒，你这个玫瑰花确实是新鲜。不要叫我陆桂芒，还是靖哥哥好听。靖哥哥，这么不要脸！陆总，对不起。你别说话了，就是你，你赢了。你需要被动变主动，站住。大言不忌小人过，我胜不。小屁孩，我跟你拼了！